上车打火，发现打不着了，冷静，你听我说，先别着急，我们再次打火。如果你的电瓶还不到2到3年，大概电瓶是没有什么问题的，也不存在停车持续耗电的行为。比如说某一个灯没关，排除了这些问题，你看你的档位是不是直接挂到 P 档上面了？你就可以来回扯动2下档杆，你再次试着点火了。好了。但等电瓶超过3年以上呢，出现打不着火呢，也可能是电瓶电量不够了。这个时候你接着点火是很难打火成功的，而且你越是电瓶电量会越低，更加不可能成功。这个时候你检查档位，检查用电，把所有的用电器全部关掉，包括插在点烟器、USB、Type-C 口上的东西全部给它拔掉，关闭电源，等待5到10分钟，再进行2次尝试启动。这样做是有一定的概率打火成功的，当然这只是增加概率，不一定你可以启动成功。所以最好还是车上备用搭电的小工具，关键的时候有备无患。